其实一开始就是从小就是卡丁车，所以那时候兴趣。那其实很多人可能误解说我上过赛车学校还是什么，有特别去被培训过，其实是完全没有的。那家里的人本来也不打算要让我去从事这个，因为他们也知道这方面有多么的困难。对，所以一开始就只是可能两年三年比一次比赛。那当然一开始出国比赛的时候，从卡丁跳上去的那一步并没有很成功，因为那时候的成绩都在中段班，有时候可能偶尔可以上去一点点，可是基本上都在中间。那2015年那一次算是一个比较算大突破，那刚好那一年的职业组的冠军是我今年的队友，那我也从那时候开始认识他，他那时候也帮了我不少忙，也教了我一些基础，真正他们欧洲人是怎么开车的，那他们是怎么去刹车油门，怎么去控制车子，甚至一些设定之类的。那一站就有不少的突破，然后也因为这样子，虽然说那两场我排位都排在第二，可是最终都有超到第一，两场都以第一名完赛，所以算是连我自己都很惊讶了。对，应该说911 GT3 Cup 它真正的难度是难在哪里啊？因为我们外界其实不知道。对，其实它的车因为像现在的车科技都这么发达，所以车上都有很多的电子零件，跟 ABS 啊、防滑啊，很多的介入。对，可是其实它的 Cup Car 是完全没有的，它没有任何的电子的辅助，那完全就是靠车手本身的能力去控制你的刹车跟油门，所以你控制一台1000多公斤的车子，然后用那样的刹车、那样的油门，你要非常非常的细腻。嗯，然后再加上其实车子本身基本上就是一台街车，它只是可以把它掏空减轻的就把它减轻，那把它的防滚笼什么安全设备都做好，确保它可以耐撞，然后也不会有任何危险。嗯，然后就让你这样去比赛，所以基本上就是说你要有非常细腻的控制的技巧，以及非常细腻的感觉。去感觉你车子的动态，童哥，所以这个叫做年轻的一个很优秀的选手在萌芽，然后在2015年被看到，这个很重要。是，其实统规赛 PCCA 就属于统规赛，包括后来的 Lamborghini， 它的好处是什么？就是说它基本上车辆的设定什么都是一样的，表示说车子本身没有什么优势，你的车、我的车、他的车都是一样的等级，那可以凸显的就是。驾驶本身，哦，他对于这个车子操控的细腻度，还有他针对对手，他看到对手的时候，他要怎么去处理这个活动，我要怎么超他，或者说我怎么样防他超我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心态了，就是训练的不是只有体能，体能是一定要的哦，因为像一般讲的，这个车是完全没有 ABS， 或者说 ABS 是选配，但是也没有 air tank， 然后呢，它的所有的都是手动的。包括刹车，其实就是我觉得是跟街车最不一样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你完全要真的，你踩，我们经常练，我们那次不是在练紧急刹车闪避吗？对不起，每一个弯都叫你这样，每个到直线底就叫你踩到死，脚都会抽筋哎！我啦，我说我对，就连我都会，因为我也没有真的做这样的比赛，但是我知道这个车手需要做出这样的动作，但是一凡刚刚说什么要细腻。这我们要用力掌，用力掌，但是要很细腻，对，好违和的一切，这真的是没有办法想象，那也真的需要这个车手的养成啊。那这个部分就需要，比如说他遇到了一个欧洲的战友，那这样子才有办法去学习，然后才会进步嘛，对不对？不然我们以前就是，拱了，对，踩下去怎么，我不要想那么多，人家还会超我们哦，还可以超我们，就是真的很奇怪，但是。经过了一连串训练，不用去担心说我的性能啊，我的什么，他的马力比我大什么，那都不是理由，就是你的操控，对车子的操控很重要。这个部分，我觉得一凡应该是非常非常有感，对不对？对，尤其是他那么年轻，我50几岁了才领悟到这个。上班呐，那基本上在理财晚会，對對對對你在通会了，领悟到啊哈。各位跨界小赢家们，大家好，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内容吗？喜欢的话，赶快帮我们留言按赞。你还想看什么样更多的车款？邀请什么样来宾？也要留言告诉我们哦。最重要的是呢，要帮我们按下订阅钮，然后呢，多多帮我们开启小铃铛，分享出去，那也可以随时接收到最新的通知。更多影片都在这里，记得要锁定哦。